海里依然明亮如白昼，海面上日头早就已经落下了。哎呀，林辉回来了，正说你呢，你就回来了，怎么样，累不累？下午的西瓜还有一半，我切一块给你吃吧。吴水生看到林辉，脸上笑开了花。姑丈，你干嘛？这话林慧红说还算正常，从吴水生嘴里说出来，林辉只觉得前面有坑。关心你一下还不行啊？这孩子照到了什么，快点放水箱里养上，然后就去煮饭吧，饿死我了都。吴水生收敛了脸上的殷勤，摆摆手说道：啧，老吴你真是不要脸啊！你们一个个的，到底有什么我不知道的事？看你一直没回来，我们就打牌赌谁煮饭。水生叔输了3回了。我就说吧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我来煮饭吧。姑丈，你帮我把那边的绳拉上来。那边还有啊，你那条魔鬼鱼给你养上了。说起来魔鬼鱼有什么好养的？吴水生说着，帮林辉拉网兜上来。这又是什么呀？这么重？鳐鱼虽然不值钱，这么大的还是不多见的，也不是没条件，就先养着，到时候送县城去问问，死鱼陈耀祖不收的。吴水生把网拉上来，林辉把鱼放进大水箱里，在水箱里隔出一个单独的区域来，慢慢的把里面的海王星石斑放进去，看海王星石斑侧翻着。争气点啊，要是挂了你可就不值钱了。这种事情林辉也没辙，只能希望他能坚持到黄秀莲家里。哇塞，这条鱼真好看。什么鱼啊？我来看看。吴光认真看了看之后，还没想到是什么，就看到魏建军激动的样子，也是说不出来是什么鱼。这不是那个什么鱼吗？叫什么来着？吴水生感觉答案已经到喉咙了，但就是说不上来。叫什么来着？魏建军现在的情况和吴水生完全一样，心里知道这个是什么，但是说不出来。哎呦，这一问我还真说不上来，反正很贵就对了。到底是什么鱼啊？有多值钱？吴大华看他们这个反应，又好奇又羡慕，迫切地追问道：我想起来了，这个叫海王星石斑，也叫黄龙王石斑。我前几年看到有出远海的渔船带回来过，听说卖了100多块。对，那次我也在，我们2个羡慕了好久来着。几年前就能卖100多块了，那现在岂不是能卖300-500？虽然之前也卖过几百上千的鱼，但那都是鱼本身就很稀罕，加上个头够大，动辄都是30-50斤。500估计不行，300应该有的吧。等到了港口先去问问价格，再把它送到县城给你那个亲戚看看。吴光看着水箱里美貌与身价并存的海王星石斑，心里不自觉的有点酸溜溜的。林辉出海只有赚钱和更赚钱，就没有空手而回的，难怪不愿意入伙，这要是换了自己也是不愿意的。林辉敏锐地注意到了吴光脸上微妙的变化。太好了，把这条鱼卖了，就能把建筑队的工钱给付了。你家盖房子不是开始挺久了吗？还没给过钱？给了一些了，还欠着600-700块钱。我大姑和姑丈倒是说过借钱给我，他们也挺不容易的，年轻人靠自己拼搏好了。嘿，你爹妈都不在了，老吴是你姑丈，他们帮衬着你一点也是应该的。小年轻人哪有不靠长辈帮衬就能成家立业的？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不过他有这心也是好的，自己先拼搏吧，真的不行就跟我说。吴水生拍了拍林辉，当你足够惨，偶尔的运气爆棚，也就没什么值得羡慕的了。有什么我们能帮忙只管开口，我一直等着你来借船出海，也没见你来。最近事多，下个月吧，下个月一定要去了，要不然干活的工人就只能吃咸菜了。林辉脸上挂着懂事的笑容，心里的压力却多了一分。趁着大家关系还和谐之前，买一条属于自己的渔船。别聊天了，还是赶紧煮饭吧。吃了饭睡不了多久就要起来收网了。吴大华的肚子非常配合的，发出了一声长长的咕一下，就引起了众人的哄笑。呵，我真的有点饿了。我也饿了，不是还有半个西瓜吗？把西瓜切了，先吃一点吧。我先去把米饭煮上，谁能负责杀一下那边那条鱼嘞？最后打纸牌输了本来应该要煮饭的吴水生，不得已接下了杀鱼的活。吃完饭还剩下了一小块马鲛鱼，能把它给我吗？我想带回去给家里的弟弟妹妹尝尝，我跟着一起出海，偶尔还能吃2天好的，他们都没吃过这些。给你吧，难得你还想着弟弟妹妹。给你。吴水生点点头说道：刚好装熏肉的饭盒空出来了，可以给你装。要不我再煎2块，你带回去一起吧。我们家那么多人，再煎2块也是不够分，就这样挺好的，一人加1筷子，尝个味就好了。吴大华说完，找了饭盒出来，把鱼块装好，又起身去收拾碗筷。等吴大华洗完碗，几个人又围坐在一起打牌，很快就到了收网的时间。有人要吃夜宵吗？没有的话，我就去睡觉了。收网这么吵，你都睡得着？年轻人身体好，睡得香。别说收网了，就是下雨天打雷都打不醒我。去睡吧，晚上吃得迟，这会也不饿。收了网还要弄到半夜，真忙起来也没空吃。林辉点点头，打着哈欠进了船舱。